这是你在剪辑中更换音乐时的处理，只有淡入淡出，略显生硬。而这个是博主的处理。今天给大家端上来的是一 key 三轨剪辑法。所谓 key 就是音调，很多新手搭配的音效乍一听氛围对了，但总感觉融合度不高，就是因为音效之间的音调不匹配。新手剪辑想要有高级感，你就选巨调；想要明亮、开心、快乐的氛围，你就选大调；想要暗淡、深情、忧伤的感觉，你就用小调。好，说完 key， 我们再来讲讲三轨是什么。通俗来讲，就是一个渐起音、一个电音，还有一段转场音。OK， 记住这个顺序，接下来我们进入实战。那按照前一首歌整体比较低沉的风格，所以这里我们选小调，这样整体的过渡会更流畅一些。让我们先来找一个渐起音效，其实你看这种波形图也能看出来，比如像这种侧三角形状的这种波形图，它大概率就是一个渐起音。这个就比较合适。我们点击分轨，然后我们把它先下载下来。接下来我们再找一个电音。那这个氛围音的话呢，我们希望它能有一个相对来讲更空灵的一种感觉。这个不错。然后我们一样把它这个单独下载下来。然后呢，最后的话就是再找两个这个转场音啊。那这个转场音呢，可以直接在这个音效这里，这个转场音效，在这个音乐的结尾处，先给它添加上一个转场音。然后在这个转场后面铺一个电音，然后这里把这个渐起音效给它添加进来，来去衔接我们的下一段音乐。OK， 来听一下效果。那现在感觉就不只是音乐的切换了，它还多了情绪的起伏。你还可以添加上和声，或者多添加几个转场音，让整个氛围更浓，层次更加丰富。那以上的音效和音乐都来自许多多，它自带的分轨功能给音乐创作带来了更多的可能性。而且大家都知道，在传统的剪辑中，要去除或者分离出人声，往往需要复杂的 EQ 处理，这不仅非常麻烦，而且会严重损坏音质。而分轨功能可以直接下载纯伴奏轨或者纯人声，音质非常纯净，即下即用，并且所有分轨素材均有正规授权，无需担心分轨素材的版权问题。